今天给阿妹整辆小轿车，阿妹来上车，给你买的。有人。你不要，你会开吗？来试一试。这不会开啊，这个车。这车我出的，不是我买的。我想让你感受一下有车的感觉。我专门借个车，我们等一下开车去，买冰箱，好吧？来，阿王，今天我车是搞过来了，等一下你来做司机，好吧？我们去给阿妹去挑一个她喜欢的冰箱，好吧？这也是阿妹人生中第一台冰箱啊，让她自己挑她喜欢的啊，无论是大的也好，小的也好，只要她喜欢，必须无条件拿下。小一点。小一点。比较小会。这么大行不行？比较小。这么点大行不行？这个。来走，王总，王总，你感受。好，魏总，你先，没事。好，带他去买冰箱了啊！大家跟着我的镜头一起去看看，他们这边的冰箱的什么价位啊，这个造型。妹，挑自己喜欢的，这怎么2层的？独立冰，这个漂亮，这个也比较大。这太偏远了。这个多少？这个1300。1300。这个要5000多块钱。这个主要太大了，家比较小，是吧？喜不喜欢这个？太大了。那你喜欢哪个？是不是刚刚这个？这2个是一样的吗？能优惠点吗？ตัวนี้370,000，这2个380,000，อันนี้มี10,000จับ。这个冰箱也不算太贵的。中国的东西在这边还挺贵的。中国海尔。น้ำก้อนตีนหัวก้อนมันจะละลายราคาดีอ่ะ。这是好的。他说：“哎呦我的妈，海尔的在这边很好。”好。要哪种？你喜欢哪？阿妹，你喜欢哪个178你选，再便宜点嘛。3ขาย不来。你很帅，你很优秀，你放到这里时间久了就坏了，便宜点。啊，给你这个钱我就 OK。你看他会要给我讲，老外人脑子都不转，对吧？你们这边脑子不灵活，懂吗？灵活一点就卖了，你放到这放了几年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太帅了，等下找个车把我们拉走。老板，你找个车，มี老板非常帅气啊，果然我还说他脑子不够活络，可能听得懂，立马他送牌给了，一直告诉我，要拿个新的，拿个。你看到没有？中国人到哪里都 No.1， 水给搞好。王老板坐好，王老板。现在等他弄好，把钱给他转给他，就成交了啊！一共是350万啊！开不开心？开心。来，和平时。谢谢啊。是不是挑你最喜欢的？你说要黑色的，我绝对不要灰色的。黑色的贵一丢丢，但是你喜欢就好。喜欢这个，我喜欢。你喜欢？这也是所有的粉丝，希望你越来越好。对。谢谢你们啊。好，冰箱已经拉过来了，还没开心吗？开心。下次你也有冰箱了，下次多买点菜不会
坏掉。我有冰山了耶！哦，你当心，低一点，低，对，哎呦，把房子给搞通。哇塞！慢点，来把灯打开。都在了，你哥哥的吗？你会弹啊？你要弹是吧？漂亮，哥。漂亮吗？家里终于有一个像样的电器了。哦。漂亮吗？你这买的东西吃哦，不买的东西啊。你看好开心。这买下垃圾。这个有把手的稍微贵一点点，另外一个没把手便宜点。好，贴了，一般调到几？好，现在到了最后一个关键，300多，可以。哎呀，谢您。再坚持2个月啊，你可以换家了。2个月不知道够不够。好在了，好在了。好在的。来。哇！我说我爸爸来看一下。啊，那让叔叔也看一下。我不在，我来了终于啊！你做的是一个好玩。呀，叔叔好开心哦。应该开心。你给那个人是一个好吃的名字了，那个人是一个好玩。我爸喜欢喝冰可乐，有那个了，我爸要喝冰可乐可以了。对，叔叔喜欢喝冰可乐。我们现在都那几个好。杨哥来这里，怎么了？你带我去卖手机店。是手机店？对。什么意思啊？还有小金库啊，准备再买一个新的手机啊？不是，你带我走。挺神秘的，怎么？那走，我带你过去看一下。哦，不是苹果的不收是吧？冬梅，你刚才要来手机店，我也带你过来了。你要把手机卖了吗？我看龙哥太操心了，还有他头发白了好多了。他没有钱了，我想把我的手机卖给他。哦，你原来是这么想，你还怪细心嘞。这种情况下不用的啊，龙哥不管再怎么样也肯定不会要你卖手机的钱啊。反正感觉你挺细心的，这种情况下我跟龙哥讲一声啊。怎么了，阿阳？
哎，龙哥，啊，刚才他们让我带他去手机店，我以为他们是要买手机，搞了半天是要卖手机。你要卖手机啊？他俩秋香跟冬梅俩都要卖，为什么？说感觉你最近好像压力比较大，头发也愁白了，我一直压力都大。说想把手机卖了换点钱，然后给你买点东西。东西干什么东西？问他们了，说好像给你买点吃的什么补一补。你这么懂事。那阿阳说你们是卖手机的，那手机为什么要卖？我卖也一点时间而已，而且他们不要。这手机可能太那个了。没有。你卖了你都没有用的了呀。对不对？啊？要帮我？你们那个付出我也感受到了，真的非常付出，我们努力就是。这是什么？我们只有这个钱而已。身上还有钱？确定给我？为什么给我？帮你。帮我？好了，我们。哇塞，这两妹妹懂事了。所有的钱就这么多。一共才50多万，都不够买包大米。没有，我不能要你们的，你们自己留着买点东西，啊，买点洗头刷、洗衣粉啊。没有，我自己会想办法的，知道吧？这个两个妹妹刚做的这个事情，我非常感觉到欣慰，说明这个老窝妹是还是非常懂得感恩的。就说这段时间她也知道，我们之前就是跑来跑去没有个稳定的地方。最近我想在老窝租个地方，我们能在那里面上班直播一下，但是很难找到这种合适的地方，也是非常不方便。所以可能妹妹看我天天很早就出去忙来忙去，想给我分担一下，是的。没关系啊，应该我昨天问了一个房东，说一个房子还可以，但是可以的话我们就搬过去，不要急啊。这个房租什么的我还是有。谢谢你们两个就是要觉得想帮助我点什么，就是说你尽量多学点中国话，学点唱歌，是把舞蹈加深一下。这两个妹妹的舞蹈大家也看得到啊，绝对不是专业的。都是通过自己的，我们给他找的这个跳舞的，他们就稍微学一下就会了，所以在这一块上还是非常有天赋的，好吧，加油！明天看看我们的房子能不能看好，看好了我们就有个稳定的地方，就不用东奔西跑了，是吧？这个给你啊。这是我借你200。冬梅秋香发工资了，是的，哇，终于看到胜利的果实了，是不是？你俩在干嘛呢？在打包辣椒。昨天晚上卖的辣椒打包了。打包了多少？30多，100。你们俩打包了多少？30件。不是已经发走了吗？发走了。发走了，还剩一点是吧？这辣椒怎么样？今天那个辣椒炒蛋不错。你什么时候搞的辣椒炒蛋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工资要不要了？要。工资要，你这个不知道怎么做呢？好，来，我来给你们发工资。怎么看到钱很开心是吧？冬梅，好开心。上个月哈不是已经发了20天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月还有10天呢，因为他们要过苗族年了。然后冬梅也跟我说了，她说他们家里面现在也没有米，也没有菜，她说实在看不下去，她说工资也到了好几天了，然后现在给你发啊，这里是10天啊，这是320
有320万一个月。这个月他的奖金啊，奖金是290万。哎呦，这个奖金太多了。没事嘛，太多了。拿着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我借你200块钱。上个月你不借我200万吗？对。上次我给你的是你说哎。现在你还在这里。那你不是要过年吗？够，我这个够吗？有没有利息啊？有。利息多少？不知道哎，我看，那只多不少是吧？没事，这个我看你也没花多少，你这个留给家里面人过年嘛。这个给你拿着，等你多的时候再给我。没有你就跟我讲，也不多，先拿着用，好吧？行。反正努力干，好不好？反正就加油。你还是那句话，钱嘛，你要自己存，给他们过年买点肉，买点鸡，或者说你自己看着买少一点，剩下的你自己存起来，好吧？现在挣钱也不容易，是不是？是的。这是你的工资啊，300万。你要不要数一下？你不怕我给你250万？这是你的奖金啊，你的奖金要少一点，也200多万。这个是240万，你的奖金啊。这个要怎么分配啊？回去给你妹妹。啊，你说你妹妹马上要结婚了是吧？那是你表妹吗？什么时候结婚？我们可以参加吗？参加要给她包个多大的红包？要不要包？我参加要不要给她包红包呀？可以啊，包多少合适？自己，我给她包10万够吧？10万够。啊，这是你妹妹，你要给她包个大红包。上次你不是跟我说你想给你弟弟买衣服，侄女也想买，学校也很懂事，那这个钱你也是存着一点啊。还是那句话，加油，好吧？冬梅，秋香，拿到钱了，第一时间干嘛？要把它藏起来，是不是？对。刚好你们现在在中国有些东西你们那边买不到，可以买一点带回去，好吧？不够再跟我讲啊。好，谢谢啊，龙哥。好，没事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你们去把钱藏好。哎呦，今天头痛啊！头疼了啊，感冒了？那头痛，昨天晚上没睡好，头痛。多穿一点，穿的够多嘞。你看你这几天也跟着我出去玩了一下，感觉出国怎么样？出国挺好哎。其实我还不知道你出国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就玩吗？没，还有想法。什么想法？找个老婆呗。啊？找个老婆。你还单身吗？现在单身啊。现在单身啊。找老婆，那你不去了吗？去了。那不也有很多女孩子你都见了？见了很多。你看谁了？适合的，我看了一个。哪个？冬梅啊。冬梅啊。冬梅啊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你看他家里面情况也特殊，对不对？啊。他们家实际情况你不了解了吗？对。这么久的相处，你觉得他人怎么样？人挺单纯。你是不是认真的？认真。这个2个小女孩，我都把她当做妹妹。认真的。认真。但是你们多少一点差距吧？差距是有一点啊，但不是很大。不是很大，年龄不是问题。年龄不是问题，身高不是距离。对。最主要的，他对你有想法。不懂，就什么不懂？不懂泡妞，你教教我嘛，能吗？这个怎么说呢？是女孩子。那冬梅对你有意思？冬梅
也不好说。多穿一点，这不冷。没想到张哥来这里还带点小心思，看上冬梅了。这个因为冬梅她两个你也知道，她不像老挝的很多女孩子喜欢吃喝玩乐，她们现在就是一心想自己做点自己。所以说他们家里面这些情况你也知道，比较复杂，是吧？当然张哥你实际情况我也不知道，你今年多大了？没事，说实话啊，40了，40了，按道理说不是结婚了？结婚了，没离婚。啊，离了，是什么个原因？就离婚了嘛。离婚了，他也有原因嘛，就是你的问题还是？没有谁有问题嘛，就是都合不来嘛，双方合不来。那家里面有没有孩子？有2个。那你家里没房子？房子也有，那还好啊，车子也有，房子也有。反正怎么说呢？我觉得无论是找女孩子还是干嘛，最主要的还是细节，细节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就是国外的也是一样，他们也讲究细节，不是说我有个彩礼，你就要嫁给我，这个他们是不干。比较喜欢自由恋爱的。对他们那边也是自由恋爱，是吧？你说，哎呀，我给你点彩礼，是不是？没用啊。他家里人同意了，他不一定同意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你得从细节上面慢慢的让他注意到你，是不是？注意到你，然后有一定的感觉。如果你是真心的，那我也是祝福啊。我只能说，你们那个啊，最主要的不能硬来啊。就你们自己，反正平时在一起相处，你们自己细节上面讲，然后他同意就 OK 了，谈下来。我就看你老是眉来眼去的，老是盯着人家看。我说还跟我说来玩，原来是目的。我在那边还说给你介绍，你还说不要，是这个原因吗？我们看上一个人嘛，就看上一个，没事，反正这几天相处，感觉方哥人也不错啊。那还是那句话，这个东西一个巴掌拍不响，需要2个人，对吧？缘分这东西，对，看你们有没有，你们有缘，不知道是不是有缘无分，还是怎么搞，就靠你自己，对不对？缘分就是有缘才有分啊，自己那个好的，慢慢对，不要急，你笑我笨，我承认对爱我没天分，但你应该知道我会为你奋不顾身。你说，你们到这边，你在旁边等。你爸爸在哪里啊？在这，在那。要到了。你们有没有买什么东西啊？买一点肉，买一点饭给他吃的。哎，那东西呢？你妈妈他们拿了？差好多。多吗？对啊，你再有一点饭好吗？好，走吧，我进去看看。慢点啊。今天一大早就起来了啊，然后看看妹妹，已经有1年没有见她爸爸了，然后还有她的妈妈，然后一起来看看她的爸爸，然后给她买点东西。这里面特别危险，帽子叔叔很多，但是我想下去看看。阿姨，这个东西。你们又不害他们看到。这个围着这个买的。围这个。围这个可能。天气冷了，自己带的被子，带的米，带的菜。冬梅她妈妈、她侄女，他们进去了。进去的时候好像还要围个裙子一样。这边坐牢还不一样，好像米是自己带，饭也是自己带，还带的菜、带的被子进去。这边还不一样。他们现在进去了，我在那边等他们。等一下我来问问具体的一个细节。
都没看到爸爸了吗？没有看到。怎么了？警察说我爸爸搞错一点了，也给我看，他说下次来就可以看。啊，他又在里面没好好改造，又换错了，是不是？那我看你们都排队在那里，把东西都送给警察，警察自己送给他去。啊，这边还要自己买被子，自己买菜买米啊，那只能下次了。现在呢？啊？现在怎么办？现在回家吗？回去，你们吃了没有？吃什么？吃饭。没有，等一下我们要去没事。走嘛，我请你们。没事，我们两个自己走了。没事，我请你们吃。没事，没事。很多人都叫我到秋香家，今天来秋香家做客了，买的有鸡，有猪蹄，还有西瓜、青菜。姑娘啊，你下厨好不好？炒菜，可不可以啊？哇，这搞什么？这用链子把它拴住，这小朋友可以，怕它咬我，怕它咬我。这个是秋香的叔叔家，是吧？那个是你弟弟，这个是他弟弟。弟弟在那边准备要做东西给我们吃了。你看这，哇，弟弟带来这个莴苣呢，莴苣，很帅气啊，小伙。前两天是不是去打工了？啊，帮你叔叔干地了。他家稍微好一点，这个房子也是个木屋，不过这个是他叔叔家。搞啥呢？他家好像有小鸽子哎，喂鸽子。抓个车，晚上吃歌。你不是跟你妈妈、你侄女，还有你们几个都准备进去了，怎么就去看你爸爸？怎么没看？警察说我爸爸搞错了，他们不给我们看，要过几天。搞错事了是吧？对。在里面搞错事了，所以说，看不了是吧？那什么时候能看呢？等7天8天。等7、8天，是吧？秋香，你不是上次不也说要准备去看你爸爸吗？是我叔叔就去看了，你叔叔去看了，你爸爸关在哪里啊？琅勃拉邦啊，他的爸爸关在琅勃拉邦。那你准备要去看吗？要过年的时候可能要去看一看，看看他的父亲啊。这个就是秋香的婶婶家。基本的情况就是叔叔在外面包的有地，在种地，是吧？然后婶婶就是读书，不教书，一个月有多少工资啊？劳力多少？300万。300万在这边还是可以的，至少有一份工作，1000多块钱，家里面也就这个情况。今天晚上一样，咱们给他们过个年，开始做好吃的，你做啊还是谁做？一起做上，好，做老挝菜，好不好吃啊，小宝贝？哎呀，好香！好，开饭喽！今天只煮了鸡啊，你好开心。那个猪蹄要炖很久啊，所以只吃鸡肉。猪蹄明天吃。这小朋友真实在，直接干个大鸡腿。嘿嘿。这小朋友更实在，直接干个大肉。哇，你也有一个大鸡腿啊？吃，吃肉，吃肉。后来今天又跟那个地方去过。刚刚老嘞。
他要都吃，这小朋友不得了，一个人一手拿一个，哇，香！你咋这么实在呢？你想吃哦？香不香？香。这小朋友眼睛瞄着呢啊，一不小心就把它抓走了，吃的老香。今天吃饱饱了。好久没有吃了。啊？他们好久没有吃了。好久没吃了，明天吃猪蹄好不好？好。他等一下大哥要来找我。找你。Hello， 你真好啊。冬梅，今天非要到你家吗？对啊。等一下你哥又要说你。我要去拿点衣服啊。拿衣服啊？对，你不拿点衣服也不行。你今天这感冒了？感冒一点。昨天哭的。好一点。好一点了。那就是拿点衣服。阿姨，沙贝蒂。哎，沙贝蒂。搞了呢？啊，你哥在不在家？我哥不在了。不在。啊，你二哥在家。沙贝蒂。啊，吃饭呢？吃了。吃了？吃了。二哥人还不错，他不讲你。生活步步是坎坷，笑到最后是大哥。你二哥这个手表很漂亮。啊？是他给他先用他们的来借一点，都要送给他们。啊，借过来用一下。他装个逼。他有一个朋友他借来用。啊，借过来，很漂亮。好看，都不好意思。戒指也好看。二哥人不错啊。二哥说他说昨天我大哥都说给我了，我要去找别人。他说不愿意我先走，先去找去工作嘛。工作的。他怕等一下大哥要来找我。找你。对。那你二哥不是跟他一条裤子的？他俩商量把你嫁出去，不是？是。你不是？你随他。他就。他开心就好。对。Hello， 你真好啊。哦。可以啊，你真好，阿龙。啊，谢谢哥。这哥也会一点点普通话啊。会一点点。会一点啊。这哥哥的小女儿，这哥刚刚那个生了一个儿子啊。他2个女儿1个儿子，挺好的。对。妹妹，你带我放心。哦。你要去注意我家哦。他说什么？他说我们家人太多，在房间这么小，这样挤在一起。挤在一起，他心里好难过。哦，他心里难过。哇，那你这个哥对你很好。对我好。这哥哥我看也不容易，刚生的小宝贝，小 baby。啊，小朋友又哭了。哭了。他哭了。那哥哥也没去上班。没错，他还是北京这样。就是他老婆生孩子，他回来没出去，在家带孩子，照顾老婆。大哥人还不错。我过来见我。哇，哥哥4、5口人住那么小的地方，确实特别小。4个人住那么小的地方。妹妹，你上就起来。我看你呀。我看你，我没姑姑，我看你呀，去啊。哥哥干嘛？搞的私房钱？私房钱是不是？不给嫂子买肉的吗？他说他要给我。那哥对你好，你就拿着嘛。哥哥对你挺好。来了，我过来了。
我哥哥给你的，你干嘛不要？你把它塞去干我嘛？不要，你看他这个海苔还这么小多，他们连还有孩子都多，哎，我要了，他们没有钱了。都没非常懂事，他刚给你钱是干嘛的？他应该给钱我，他说我走了，因为他怕等一下我大哥来了。又要找你，又要打你干嘛的？是不是？我知道了，我要好好努力，别摆脱这个家，我要自己赚钱，属于我妈妈的家。啊，你要自己赚钱，嗯，自己盖个自己属于自己的小家，跟他们在一起了。东西衣服搞好了，就走了。忘不了暮色中回眸的你，躲不掉命运下过的雨。